我要感恩我妈妈小时候生病不好带，反反复复身体这个部位好了又换了那个部位，睡觉又睡颠倒，妈妈白天还要工作，所以说家人已经把我放弃了，结果妈妈不放弃又把我从外面抱回来，所以感恩妈妈，妈妈辛苦了，妈妈我爱你。